夫妻同房，呼呼大睡，却因为打呼闹到打官司。43岁的吴姓妇人前年结婚，但因为老公常常打呼实在太大声了，所以拿起手机拍下老公睡觉的照片，还有录下长达47秒的影片。随后，吴姓妇人传给老公看，想跟他讨论打呼很大声的这件事情，但没有想到她老公气炸了。他告老婆侵害他的隐私，而检方也依照妨碍秘密罪嫌起诉吴姓妇人。无所谓啊，嘿嘿，无所谓，保护区啊，嘿嘿，这小事嘛。可能会觉得有点受到侵犯吧，所以可能会先跟他沟通一下。因为我觉得重点还是在双方良好沟通啊。对，因为通常会告的话，一定是撕破脸，没有透过良好沟通，才会造成这个状况。很好啊，很好啊。为什么？打呼就打呼，然后怎样？一般民众轻松看待，但法院指出，吴姓妇人的老公是在房间内熟睡，房间具有一定的隐秘性，他应该不希望睡姿打呼给别人看到，认定房间内属于非公开活动。但吴姓妇人拍下老公打呼的过程，是担心他的健康问题，有正当理由，所以不构成妨碍秘密罪嫌，因此判决无罪。但她老公不服气，请检方再上诉，但最后遭到高院驳回定谳。